各位观众要来跟你们分享最近我很爱的一支 MV， 就是 Yenna 的 Smiley， 真的是拍的超好耶，而且歌也非常的正能量，就像我们 Yenna 小太阳一样。首先这支 MV 是用美式复古的那种卡通动画感，我们 Yenna 呢在里面就是扮演一个散播快乐的英雄，要让大家本来很愁云惨雾，然后都渐渐展露笑容。那 Bibi 在这支 MV 里面就跟他完全是一个给予级的概念，有点像是反派角色的感觉。他就觉得 Yenna 这样子的个性很可笑，为什么遇到难过不开心的事情还要这样子一直笑眯眯的？ Yenna 他就是在中间的 Bridge 也说他自己其实也不想要这样子，但是人生只有一次，为什么不要这样子一笑带过？而且我第一次看 MV 的时候真的看哭了，因为一开始他不是帮一个小男孩拿气球嘛，后来当他自己倒下的时候，也受到小男孩温暖的帮助。我真的觉得这边的前后呼应真的做得太赞了，听完你就会觉得嘴角不自觉的上扬，真的有种 Smiley 的感觉，是一部很完整的 MV， 推荐给大家。